鼾困扰着很多人。打鼾除了经由医师诊治，找出病因治疗外，经由经络穴位的按压，可以缓和打鼾的症状。穴位的选择以合谷穴及迎香穴为主。穴位找法：合谷穴，第一掌骨与第二掌骨间的凹陷处，或双手的虎口交叉，一手拇指指腹手按的地方，这叫合谷穴。迎香穴呢，鼻旁5分，法令纹内，这叫迎香穴。操作方法：合谷穴，拇指指尖向下按压后，往第二掌骨方向按揉，早晚各3分钟，或至局部的皮肤温热为止。迎香穴，食指的指腹向下按压，并做圈状按摩，施力方向列往中央，这样圈状按摩，早晚各3分钟，或至皮肤局部的皮肤温热为止。